说就把梦追到，生死也寂寥，谈一个拥抱，管它迟与早，放爱去逍遥。天那么高，人满心山围绕，尝遍人间多少味道，爱恨滔滔，全都一笔勾销，只想好好把握今朝。你那么好，我用一生祈祷，带着你江湖里逍遥。只要心还跳，就有我逗你笑，牵着你慢慢变老。天那么高，人满心山围绕，尝遍人间多少味道，爱恨滔滔，全都一笔勾销，只想好好把握今朝。你那么好，我用一生祈祷，带着你江湖里逍遥。只要心还跳，就有我逗你笑，牵着你慢慢变老。把握今朝。像屈幼时你这等身份去结交五岳剑派中人，实属不该。这样吧，你随本座回黑木崖，从此以后不再下崖，本座可以饶你不死。教主，实不相瞒，这次刘贤弟要金盆洗手，就是想断绝跟江湖上的纷争，从此不再过问武林之事，跟我一起弹琴吹箫，共赴山林。教主，还望您准予我辞去神教右使之职，就全当我曲阳已经死了吧。若是本座不肯呢？那属下就自废武功，以示忠心。从此以后，断绝和教派的纷争，我一个废人，就再不劳教主担心了。如果人人都像你一样，危难之际临阵脱逃，那我日月神教还有什么可用之人？你以为废了武功就可以解脱？所谓一日江湖，终生江湖。更何况你知道日月神教那么多秘密，你想本座会放你回江湖吗？教主，这个您请放心，我已经服用了教主的30脑神丹，终身都不会背叛日月神教。世事无绝对，你还是待在黑木崖上，我比较放心。既然教主有令，属下不敢不从。但恳请教主容我一日，我要去办一些私事，办完之后再随教主回到黑木崖。等等，教主还有何吩咐？你席子里是什么？啊，没有什么，只是一个死去的朋友。既然是一个死人，那接我几掌应该没问题吧？李虎冲，怎么会是你？你不会死的，别死，李虎冲，我不许你死！你以内力续他生命，那便是用自己的生命来续他的生命。东方不败呀，东方不败，他不过是一个小小的华山弟子，你为什么要做如此的牺牲呢？王图霸业，江湖一统，你还想不想要？放手吧。董兄弟，是你。
你觉得怎么样？我好难受，我真的好难受。那你就再睡一会儿。教主，这小子现在怎么样了？他伤得很重，本座以内力暂时保住了他的性命。敬劳教主动用内力，莫非这小子与教主渊源甚深？我看他顺眼而已。对了，刘正风这次金盆洗手，五岳剑派中的重要人物，怕都来齐了。也好，我倒要会一会他们。在此期间，得有人帮他输真气续命，要不然他活不了几个时辰。教主的意思是，要属下为他输蓄真力。曲阳，他想离开黑木崖，这身功力不如就用他的，既可以救了令狐冲，又除了一个隐患。此处除了本座，也就只有你有此功力了。可是教主，您就不担心属下弃他不顾而离去吗？那你又何必带他来到这里呢？我走了，给不给他续命，由你决定。对了，这衡山派的天香断续胶、白云熊胆丸倒是治伤的圣药，我也许会带一点回来。倘若这小子还活着的话，那就是他的造化了。多谢教主不杀之恩。倘若刚才教主输入内力时，属下略有不恭，恐怕曲阳此刻已成为亡魂。小心驶得万年船。我神教与五岳剑派缠斗100年，积怨甚深。我既与刘贤弟置身事外而不可得，那么何不从这孩子身上开始，竭力弥补双方的误会嫌隙？这孩子是个好人，我曲阳断不能见死不救。一身功力今后又如何？只有他的动情，一样能与刘贤弟一起演奏《笑傲江湖》之曲。起来试试。多谢了，请问您是？北岳衡山定义。原来是定义时代，失敬失敬。我见过你，你是青城派于沧海的弟子。是，在下贾仁达。请问有没有见到过小徒夷陵？他身量不高，长得普通，有点笨笨的。啊，师太，您说的是跟令狐冲在一起的小师傅吧？不错，我四处打听过，知道他曾经在回燕楼出现过。到底发生了什么事？这尸体是……师太，不瞒您说，这是我师兄罗仁杰，他是被令狐冲那小子给害死的，还有小师妹夷陵也被他给拐走了。什么？爷爷，你到底准备什么时候救我爹娘？刘正风的金盆洗手大会还没有开始，于沧海肯定要在这留几天，你急什么呀？哎，客官，我怕他们加害我爹娘。哎呀，放心吧，你爹娘还有利用价值，于沧海不会加害他们的。啊，吃饭，来吃，吃饭，来吃。
客官，你们要来点什么？小二，给我们上几个馒头，再来几个小菜。哎，好好，俺马上就来哈。陆侯，你不是说有酒的地方就有大师哥吗？可是我们找了这么多地方了，大师哥连个人影都没有。那我怎么知道大师哥变了呢？行了，别拌嘴了，咱们先吃点东西吧，吃完以后再接着找。我们赶紧吃，吃完了找华山派算账去。前辈，晚辈乃是华山派劳德诺，敢问前辈是衡山派的定义师太吧？还真是冤家路窄呀！赶紧把令狐冲这个畜生给我交出来！好，敢问师太，我大师兄可是有什么地方得罪了您？这个畜生，勾结淫贼田伯光，把我的徒弟夷陵给带走了。不可能，我大师哥才不会做这种事情呢。泰山派的天门道长亲眼所见，你还想抵赖不成？那他一定是看错了，认错人了。你当天门道长是什么人？会看错人？赶紧把令狐冲这个畜生交出来，否则休怪我不客气。走，师太，有话好好说，还请先放开我师妹。走开！二师哥，二师哥，放开我！放开我！二师哥，师太，请问这位是不是衡山派的定义师太？你是？晚辈是刘正风的弟子，奉家师之命，特带各位师伯和师姐到敝处用斋。好，在下华山劳德诺，敢问家师可在贵庄？啊，原来是华山派的诸位。岳掌门和于观主已经到了敝庄，也请大家一起去吧。好，我正要去找岳掌门，问问他这个君子剑是怎么教徒弟的。走，请。哎，你想干什么？我去找于沧海啊！请，请了，请。岳掌门真是越来越年轻了啊！紫霞神功真的可以延年益寿啊！于观主见笑了，岳某的雕虫小技哪能入得了你的法眼啊？两位都是武林中的杰出人士，常言福慧双修，在下真是既羡慕又妒忌啊！客气客气。岳不群，你最好给我一个交代。定义师姐何出此言？你的徒弟令狐冲带走了我的徒弟夷陵，你叫他赶紧交出来。里边请。哎，请进。您请。哎，您请。要干什么去？我要去找于沧海啊！你千万不要乱来。今天是刘正风金盆洗手大典，武林高手云集，你千万要小心谨慎。可是我爹我娘他们……哎，别急。于沧海这个老奸巨猾，弟子众多，你要是遇到事的话，不是连累到爷爷我了吗？啊，听话，听我的，听我的。定义师姐，你说令狐冲串通了田伯光，掳走了夷陵，这事绝不可能。哼，天门道长看见了，青城派的贾少侠也看见了，难道这事儿还会有假？如果是任达也看到了，这件事就假不了。哎，真是名师出高徒，想不到堂堂君子剑，居然教出这么卑鄙的徒弟来。如今小徒令狐冲也不在现场，无法当面向大家解释这件事的是非黑白，现在还难以分辨。岳不群，照你这么说，不在现场就可以推得一干二净吗？哎呀，在下不是这个意思。师傅，师傅！师傅，天门师兄，这是怎么了？是田伯光那狗贼干的！
岳师兄，你马上把令狐冲交出来！天门师伯，你都说了，你的伤是田伯光所致，关我大师哥什么事？他跟田伯光是一伙的。天门师兄稍安勿躁，现在呢，咱们首先要做的是把这件事情查清楚，以免伤了大家的和气。还有什么好说的？应该清理门户，将他斩首示众。我大师哥又没有杀人，凭什么要杀我大师哥呀？就是啊。谁说他没有杀人？他杀了青城派的人。什么？杀了谁？师傅，师傅，怎么了？人大，师傅，罗师兄他被人给杀了。起来慢慢说。告诉我，谁干的？令狐冲。真是令狐冲这个畜生干的！就是他。你说令狐冲杀了人，真是你亲眼所见吗？是，当然是我亲眼所见了。岳掌门，你还有什么话好说？你包庇你的弟子，你是个伪君子！德诺，大友，师傅，把你们大师兄给我找来。是师傅。任达，你也跟着去，免得有人以找他为名，私放他为实。快去！是师傅。师傅，夷陵，师傅，夷陵，师傅，师傅，弟子以为这辈子再也见不到你老人家了。好了，不哭不哭，不怕啊，回来就好。你知道令狐冲那个畜生在哪儿吗？弟子确实有看见令狐师兄。那他人现在在哪儿呢？他怎么了？你快说！他死了。死了？夷陵师姐，这个消息是从哪里来的？我亲眼所见的。上来，快扶岳姑娘回房休息。是上来，岳掌门。来，当心！当心啊！好，死得好，省得我出手杀了他，脏了我的手。夷陵师侄，是谁杀了令狐冲？是罗仁杰杀的。罗仁杰？胡说！人杰明明死在令狐冲手里，怎么反而说是他杀了令狐冲呢？我说的是真的，我可以以菩萨的名义起誓的。师父，弟子向师父保证，绝对不敢有半句不实之言。观自在菩萨神通广大，替弟子作证。起来吧。玉观主，夷陵师侄已经起誓了，我想他说的应该是真的。哼！夷陵师侄，有什么话你尽管跟大家说吧。夷陵，你就把你知道的如实的讲给大家听。是。不要动，一动就会耗费真气。前辈，多谢前辈救我一命。哎呀，快快起来，快快起来！小子，你有所不知，你现在的性命全靠我的体内给你的真气所维持。倘若真气一断，你必死无疑。那我为你做的牺牲岂不白费了？前辈为了我消耗了那么多内力，此恩终生难忘。
其实给你打入点内力，又算得了什么牺牲？我所做的牺牲，不止如此。晚辈不解。今天是我一个好朋友的大日子，可是却危机四伏。我本来担心想过去看看，可是现在，你的性命全由我体内打入的真气所维持。倘若真气一断，你必死无疑。到那时候，我会后悔一辈子。可是如果我不去我朋友那儿，他有什么危险，我也会内疚一辈子。我真的不知道该怎么做，所以我左右为难。前辈何须为难？人在江湖，义字当先。我令狐冲只不过是个将死之人，前辈不需要挂念。前辈，赶紧去救你朋友去吧。你真的不怕死？生死由命，由他去吧。前辈，我和你只不过是萍水相逢罢了，可是你那位朋友，却是您生命中最重要的人。两害取其轻。我虽然也很想活，但是我活下来，却要用别人的痛苦来交换。我做不到。前辈，你赶紧去吧，否则真的来不及了。臭小子，没想到你小小年纪倒是条汉子。也罢，今天我曲阳就将我体内10之5六的真气全部传输给你，由你自行打通体内各处穴道。不过你要记住一点，我的内功和你们华山派的大相径庭，而且我内功深，你内功浅，两股气流一定会在你体内相互激荡，日后一定会让你受尽折磨。小子，敢不敢赌一把？前辈，我令狐冲没有什么不敢赌的，只不过前辈为我消耗那么多的内力，又要如何救你的朋友？哈哈哈哈哈哈！臭小子，这个就不用你管了。今日你我二人一老一小，一个不畏生死，一个任意妄为，倒也是天意。事情的经过就是这个样子的。天门师兄，你跟田伯光打的时候，令狐冲真的出手相助了吗？啊，的确有。这样看来，是我们误会灵狐贤侄了。你们干什么？什么意思？啊？难道就让我的徒弟枉死吗？你说令狐冲死了，他的尸首呢？我扶着他往外走，走了几步，他就死在地上了。我也晕了，醒来之后，他就不见了。你在干嘛？为什么偷听？刘师兄，他是你们家的家仆吗？这位小兄弟在下并未见过。既然不认识，就是奸细。